刚把这个土豆给削好，米饭刚蒸熟，刮了这么大的风，开始下雨了。哇，湿了外面都。这有人来了。哦，这是我弟，我弟去搬石头去了。虎子，在那别动。大家好，我们是穷游兄弟骑行西藏。昨天晚上呢，就在这个村庄的服务中心搭个帐篷休息了一晚上。晚上村子里面的狗啊叫得特别凶，都是藏獒。现在已经10点多了，今天我们要去香格里拉的帕纳海。老工匠呢也在收拾装备，昨晚他就在这个下面休息了。今天我们就要分开了，他要往前面继续走了。我们呢可能还要在这儿待上2天吧。我们昨晚就在那个村庄休息了一晚，旁边呢就是纳帕海。刚才我跟我弟去那个地方买了一瓶水，就赶紧上来了。这边是一个观景台，知道为什么我们不在下面要在上面吗？因为这个地方不能飞无人机，所以说只能爬上来拍一下了。这边都是骑马的。这骑马好贵呀，几百块，好几百块呢。好了，我们现在去那个地方给大家拍一下这个湖。最高点，要是无人机能飞的话，我俩根本就不会上来。我们上来费了好大的劲啊！自行车和虎子在那边放着呢，车子先放到这儿，我们去那个地方拍。那个就是天空之门，好多人在这拍婚纱呀。我们拍完之后还要继续爬山，就要离开了。今天天气不好，不想在这扎营了。这就是香格里拉的纳帕海。今天的天气不好，没有昨天的好。天气好的话，确实挺漂亮的。今天天气有点糟糕，看起来就是这个湖面都是黑色的。阴晴。虎子恐高啊，你看。城市千里之外，雾里看，把所有的春天都揉进了一个清晨，把所有停不下的言语变成。他还在这儿拍婚纱呢。哇，这个人太多了，这车全部都是拍婚纱的。我们两个还是走吧。哇，这下面呢是黄海公路，我们昨天只走了一半就不走了，全部走下来的话40公里吧，应该是。我俩现在爬到这儿用了20多分钟，前面应该还有2公里多就上214国道了，前面还有一个观景台。这里不能飞无人机，感觉少拍了很多东西，就觉得没意思了，是不是？哇，我们捡了一点东西，一包 smoke 还没拆呢，还有一点啥？口香糖，还有一个大重酒，这就上次在那个破旧房里面那个，还没拆呢，我去。这个是有点黏，薄荷糖，这上面有点黏，给。哎呀，给，就是那个红色的袋子，我看着就像是没有拆，然后我让我弟去捡了。哇，捡了这么一个大重酒，哈哈，运气太好了。走吧，去把那个垃圾袋给捡起来，回馈咱也捡起来吧。我们把那个垃圾袋捡起来，看里面还有啥，还有东西呢。啥呀？拿过来嘛，拿过来我看一下。
为啥？它有点黏呢，这个烟。这里面是口罩、垃圾，他可能扔垃圾扔错了，把这个给扔了。嗯，走吧。走。这个坡非常的陡，把这个坡给爬了，就上国道了。我们捡了一包大重酒，高兴的都不在乎这个坡了。于是到上面给它拆开。我们总算是爬上来了，这个坡用了40分钟。上面呢就是214国道，我们还得往前走。这个路就变得不好了，推着就更费劲了。现在我们把这个拆开，爬一个坡，捡一包大重酒，值得，还挺值的。哇，还是翻盖的呀，个人感觉还不错。前面这个弯我们就上国道了啊，我这个车子上不去，得让我弟帮我推一下。这个坡有点陡啊。OK， 可以了。现在我们来到了214，前面呢就是观景台了。刚才就是这个坡，太陡了。我们已经上来了，我感觉在这儿看的没有在下面那个小观景台好看。在这儿看的话就很一般，很平常。这儿有卖那个玉米的，还有卖烤肠的，还有卖牛肉干的。牛肉干要吗？这我们也要。这牛肉干怎么卖的呀？这个要80多50小包。50啊？下去就是来，这个多有点贵了。啊，拿了一个玉米。我们还是继续往前走吧，这边没什么好玩的。哇，这个坡爬的太崩溃了，我还好一点，我弟基本都是100米就要停一下。这边还好，就是那个绿牌子那个地方特别的陡，现在还能看到纳帕海啊。前面就要下坡了，哇，感觉好远呀，怎么走都走不到。看着很近，走了半天还没走到。我们终于爬上来了，第一个垭口，这里的海拔3600多。我们两个感觉还好吧？就是有点喘，其他的都没有问题。垭口停车区，在这休息一会儿。前面应该就是下坡了。幸亏我们今天带的水比较多，到现在还没喝完。前面是下坡。应该是10多公里吧，虽然是下坡，但是我俩都不想走了。看我今天带的这个，你穿上了？带这个爬坡好多了，真的比以前好多了，就是稍微有点累得慌，其他的都还好。本来今天不想走，想在那个边呢。本来今天我们不想走的，但是那个地方不让搭帐篷嘛。然后环湖呢，我们昨天也环了，虽然说没有环完吧，但是也环了。再加上今天天气不好，湖边那个风特别大，我们俩骑车都骑不动，然后就继续往前赶了点路。下完这个坡应该就可以飞无人机了，前面就是白马雪山。好像可以一直下到白马雪山。不是，我们下到下面之后还要再往上爬。现在海拔是3600，然后再下到2000多，
下到2000多之后，然后再上到4000多，就到白马雪山了。明天可能会赶路，可能不会赶路吧。休息差不多了，继续赶路。长下坡。哇，这个坡有点陡啊，慢点儿。 Lewang ke kocan dentro de Rawang ke jelo la kana Dani poria Rang kanam hing oma tin sor sam na por Rang ke chi to ma palang tin sor sam na por 中间那个就是雪山。 Poria Ma por na ma ti tar diri Yeah. Ma por na re wala diri Ma por na ma ti tar diri Ma por na re wala diri Ma por na ma ti tar diri 这边的饭馆还是比较多的，看来今天买东西不用乱跑了。离开香格里拉的纳帕海之后啊，尤其是过了3600的那个垭口，哇，这整个世界都变了。我觉得这边就更壮观了。啊，太高兴了！连续下坡34公里，我去，哈哈哈！哇！ 可能我们要翻过中间那个雪山了，到下面了，冲啊！我们已经下了20公里的坡了，这个刹车片受不了了，非常的烫啊！我们不想走了，想在这儿扎营了。这边呢有一个空房子，但是是锁着门的。但是房子后面这个地方，我觉得是可以扎营的，环境也不错。我觉得都不着急那么走，再往下走就要走那条路了。 但是我们真的是不想走了，主要是我怕走不完，天就黑了，那样的话太危险了。这两边全部都是悬崖，特别危险。有峡谷。这边呢应该是个水池吧，看一下有没有水。哦，有水啊！这个水能吃吗？应该可以。 应该是可以吃，你看一下，你再沉淀一下就可以了，我看不出来的。你放一下。哦，应该是可以吃的，这个水挺清的，这应该是山上流下来的水，然后沉淀了。这四面环山，应该不会有什么风，信号也有，水也有，就是很多虫子和蚊子，这都是小意思。我们俩住的这地方还挺高的，景色特别好。 今晚还得用石头压着，毕竟我俩这个地方还挺高的，以防万一吧。啊，希望明天的天气比今天好吧。要是明天的天气比今天好的话，这个地方绝对不错的。今天的天气有点糟糕，这边好多箱子呀，泡沫箱。 那边也有，那两个烂掉了。这边也有几个，两个，这两个也是好的，里面特别干净。一会儿用这个打点水，洗脸、洗脚、洗头都可以。这个天说黑就黑了，赶紧收拾。帐篷呢已经搭好了，车子呢今晚就放到这儿了。车子里面的东西都已经拿出来了，那个不重要的东西都在外面。 应该没什么问题的，准备做饭吃饭了。幸亏我俩没赶路啊，就搭个帐篷的时间，天都黑了。今晚呢，炒一个土豆，然后
做一个稀饭。我弟牙齿不能吃辣的，这个土豆就清炒吧，然后再煮一个白米饭。刚把这个土豆给削好，米饭刚蒸熟，刮了这么大的风，开始下雨了。哇，湿了外面都。这有人来了。哦，这是我弟，我弟去搬石头去了。虎子，在那别动。哇，这个风太大了，下雨倒没事，把这8个角全部都给定了。这个地方刮风太危险了，主要是前面这几个角，这几个角没重量。哇，这个风太大了，还有雨，今天这么倒霉啊！饭还没吃，嘴里没呢，怕什么来什么。做饭吃饭啦！做饭吃饭啦！哈哈，做饭吃饭啦！它不就是刮风下雨吗？这是蒜，这么多蒜，用这个蒜炒那个土豆。我弟他吃不了辣的，啥也吃不了。把蒜给炒香了，然后直接放土豆，把土豆的水喷出来。随便下雨，只要它不刮风就行。我就烦它刮风。哇，准备吃饭了，兄弟们开饭喽！炒的土豆，里面什么辣椒都没放。然后这是我们蒸的米饭粥。我要吃辣椒的话，我就吃这个云南的泡辣椒。挺好吃这个粥啊！真没想到啊，还是这个雨突然就来了。而且来的时候有风啊，挺害怕的。它是先刮风的，后下雨。不过现在还好点，只下雨不刮风了。这可是一大锅呀！我们2个多吃菜少吃饭嘛。4个土豆。虎子特别害怕，就是打雷啊、刮风下雨，然后帐篷里面就哗哗响，他就很害怕。多吃菜，少吃饭。这个饭明天还有呢，这个饭明天早上时候再吃的。我们还有一些零食，但是那零食怎么吃都不如吃一顿饭，真的。那零食你怎么吃都不如吃一顿饭。再来吃，哇，这个米饭蒸的非常完美，以后就这么蒸米饭。好的，难得我哥夸我。我这边还有丹山蘸水，我弟不吃辣，我以后就这么吃，分开。你们说我弟这个牙齿不用拆线，用拆线的。我今天看了里面那么粗的线，黑色的，就是拴了，这边拴了一坨，这边拴了一坨，这个必须要拆的。那个线很明显，很粗的线。虽然说这2天下坡很爽，下完之后就得推了，一下子推到4300的海拔，所以说这2天要好好休息一下。这也是我们第一次推着车上4300。今天上的是3600， 3600没有一点啥感觉啊，就是很喘，就是喘。我吃饱了，这里面还有最少2碗菜呢，这里面还有很多菜呢。多了，这个让我弟吃吧，我弟吃的比较慢，这个都包给他了。我要开始剪视频了，这视频还得剪。
今天也没直播。好了，今天视频到此结束了，感谢大家点赞。给我递钱呢。这不能要，那个你们拿，这真不能要，这真不能要。饮料我们拿，这真不能要。我们拿饮料就行了。真不能要这。这拿上拿上。哇，这个帐篷已经冻住了。哇塞，这么费劲，整个帐篷都冻硬了，冻得硬邦邦的。哇，呵呵，出来玩雪吧。搞点雪刷锅用。看一下这么大一锅雪，明知道我们没有水了，就下雪了，太照顾我们了，嘿嘿。开始烧雪。兄弟，云游四海，带你走遍山川湖海。今天是我们挑战洛克之路的第2天了，大家帮忙点点赞，助力一下，加油！身后呢，就我们昨晚的露营地，现在准备收拾一下，出发了。嘿嘿嘿，收。现在呢，太阳已经出来了，这个雪很快就会化完了。我需要下山一趟，买点东西，看有没有那个冻食品，比如说饺子啊这些，买上4包带着。我怕这个明天又下雪，这个进程会很慢，那个吃的万一真不够了就惨了。我把袜子也换了，换成了棉袜。我得赶紧下去了。这边是我们昨晚的生活垃圾，刚好把垃圾带走，然后顺便打一桶水上来。装备已经差不多收完了，我就等我哥回来把这个帐篷一收就可以出发了。现在把虎子的衣服穿上。这个雪很快就化完了，帐篷也干了，现在只剩下这么一点点雪了。哎呀，回来了！哎，后面买了饺子、水饺、冻饺。哇，累死了！这里面全8包水饺，我的乖乖！我已经回来了，我弟呢收拾的也差不多了，只剩下一个帐篷了。买了8包水饺，还有一些其他的。哇，这一趟下去呢，消耗了不少时间呀！赶紧把装备收了，继续出发了。现在这个太阳呢也不见了，乌云密布的，赶紧收了。现在只剩下一个帐篷了。装备收拾完了，地面打扫干净了，准备出发。哇，就我们帐篷这儿是干的，还有一点点雪。这个太阳我感觉马上要出来了，出发！哎，我这个太阳能板要拿出来了，我们这块大电源没有电了，充电。Let's go！ 还得一个一个推，下去的时候还挺爽的，这往上推的时候，哎呦，背都快喘炸了。哇，终于爬上来了！这个坡好陡啊！这边还好一点，尤其是下面超级的陡。昨天我们的露营地呢，就在后面那座山的底下，我们用了1个半小时把它给征服了。现在并没有觉得它很高很大，继续出发，征服下一座山。加油，我不累！嘿嘿嘿。
不经历风雨，怎能见彩虹？不努力爬坡，怎么一览众山小？加油！加油！加油！我哥不仅买了8包饺子，还有很多小零食，还有我最爱吃的麻辣小鱼仔，嘿嘿，没网不可怕。哇，要下雪了，看这小雪花。现在我们这个位置呢，已经看不到扎尕那了，前面还有一个观景台，应该是最后一个观景台了。哇，还有2个弯道就到观景台了。在这儿呢，我们发现了水源。哇，毫不犹豫的拿水袋过来打水，反正都是推车打2袋再走。山泉水，干净的很。哇，你要相信大自然是爱你的，敬畏大自然，也要感谢大自然。好。进入洛克之路，这脸就没洗过。刚好今天水足够多，用不尽的水随便洗。哇，这个水好清澈呀！哥有点冰牙，你的水晶掉队儿。刚才我弟把卫生纸给丢了，现在擦个鼻涕都得这样。我弟把卫生纸给丢了，擤个鼻涕都没纸。这几天你上厕所用石头啊？我们已经到观景台了，哇，在这休息一会儿。今天的天气也太糟糕了，我感觉可能要错过很多让人震撼的景色呀。前面达西观景台。快！来嘛！这边的话，太阳若隐若现的，前面的话就啥也看不清了。让虎子看风景，虎子你看那个头，头都不敢伸过去。哎呦喂！等半个小时，看这个天气有没有好转。然后呢，我在这边发现很多柴火，把它给捡走，晚上取暖用。这地上呢有很多这样的小木屑，特别小，带起来很方便。捡起来，捡这么多了都。我就说这个天气会变好的，这里可是高海拔呀，一天4季呢。冬天已经走了，春天来了，出发！今天可能就看不到阳光了，这座山已经把阳光遮到了。看样子这个天气又不行了，还好我们来到了这个山脚近，走了半天。这边呢有一个龙达台，贡桑龙达台，在这露营也是可以的。哇！在这儿露营也可以。今天爬了这么高，这下面还有一个呢。现在就很纠结，又想往前继续走呢，又想停下来。
因为没有信号嘛，在哪儿都一样，是吧？我跟我哥决定再往前面走走，因为我们车上有水嘛。往前面走吧，在哪露营都一样的。再往前走走，走到彻底不想走了，然后再扎营。一天没碰手机了，今天一天呢都没晒到太阳，总感觉很不舒服，感觉身上好不舒服啊！哎呦，给我递钱呢！那个你们拿这真不能要，这真不能要。饮料我们拿，这真不能要。我们拿饮料就行了。真不能要这。拿上。拿上。哇！我们拿饮料就行了，谢谢啊，谢谢啊，哥哥姐姐，我们拿饮料就行了。那我们继续走吧。好，那天也快黑了。嗯，行。嗯，行，我们再走一点就不走了。拿上，这拿，这是我们的心意，真的。我们就拿些水就行了，真的，我们拿些水就行。这拿上，拿上，你们俩拿上，拿上，真的拿上。那也不多嘛。没有，其实不多，拿上。你俩让他脚上面血一点大，注意安全点啊。哎呦，那我们真的拿个水就行了。不是，你们那个湾子里有血呢，注意一点，上去了一个。啊。哎呀，钱这边的。那个拿上。我们就在县城的，我们就在这个县城的。哦。东西车上没有那个东西，你们随便哪个都是好的。谢谢啊，谢谢，那就收了吧。你们慢点啊。好，谢谢啊。谢谢啊哥。嗯，好，慢点，好，上面血一点大。好，拜拜，再见。去新疆的吧。哇，好，谢谢啊哥。嗯，谢谢。好，再见。哇，给了我们100块钱让我们买吃的，然后拿了饮料。哇，说啥？说真的，我们俩拿现金，我们带的也有现金，我们也带了300块钱的现金。哎呀，但是就收了吧。这样的话推来推去的也不好。感谢，我们继续赶路。然后那个100块呢也算是支持我们，然后就是塞来塞去的，塞了3、4次，最后还是收下吧，再塞的话就不礼貌了。特别感谢迭部县的哥哥姐姐的支持啊，感谢。往这边走呢，都是悬崖峭壁了，下面有条河，但是那条河已经冻住了，马上4000海拔了，无压力，根本无压力。出发。哇，这个路上就有雪了。那几位哥哥姐姐说的应该就是这条路了。从这里开始，一直都有雪了。哇塞，还真是哦，全路段全部都是雪。这路面的雪呢，看起来是刚下的，应该就是我和我弟在达西观景台的时候下的雪，看这个雪很蓬松的。这还有牦牛呢，他虎子下来跟他干架呢。你过来呀，虎子干他。我弟呢在后面等着我呢，推不动了，不推了，我自己走着来前面看一下有没有扎营的地方。哇，
这边的话也不是很行，前面看样子又要下雪了。露营的话，这个空地也是可以露营的，就是都是鹅卵石，一点都不平。而且这个还要往上面盘呢，还要盘2个弯。这边呢就是河道了。 这下面都是河道，哇！我回去找我弟了。那个地方还有几块石头，应该是有人在那儿搭过帐篷、生过火。我过去看一下吧。那我们自行车怎么搞下去啊？只能抬下去了。 哇塞！这个不是草地呀，这个是泥土地。这雪化了，可脏了。看一下，这边有石头，这有人在这生过火。 这边是围绕着树枝，应该是搭的帐篷。这些树枝应该是上面铺的垫子，用来睡觉的。应该是当地的朋友，露营的时候弄的吧。我们在这儿露营也可以吧？我弟在那儿呢，我觉得还是不行，不行就下去吧。好不甘心呀，推了那么久。我跟我弟说，不行就下去，我弟也不想下去。我觉得好不容易推上来了，再下去，明天还得。虎子啊，哎呦，现在已经9点多了，我们2个搭好帐篷之后，本来想钻在这个睡袋里面暖和一会儿呢，谁知道睡着了。哇，现在是正儿八经的被饿醒了，准备弄点吃的。我们2个下了1.5公里，这1.5公里下的真心疼啊！高海拔1.5公里，多难爬呀！没事儿，明天继续干。明天继续干吧，没有办法，不下也不行啊，上面的雪已经开始下了。先做饭吃饭吧。吃啥？吃饺子吧。吃饺子，吃3包。这片露营地的雪还是比较少的，就是地面的话都是这种石子，已经很不错了，总比那种大块鹅卵石强多了。虎子呢已经睡着了，吃了1包狗粮，让他睡吧。这饺子拉了1天了，还是硬邦邦的。开始下饺子。这帐篷上的水珠，等吃完饭之后就结成冰了。这高海拔煮饺子，确实不是很好煮啊。
外面的天空特别的蓝，我感觉明天是个好天气。星星很多哈，满天的繁星。我还买了一些这种小鱼仔，对，放进去，麻辣的。哇，一吃热的，这个鼻涕就下来了，好爽。虎子也醒了。这个饺子煮了好久啊，这高海拔煮饺子就是不好煮啊。希望明天的雪能化掉，也希望明天是个好天气。要不是个好天气的话，我觉得走这一趟真的是什么也看不到，有点遗憾。就像今天一样，天气都不好，什么也看不到。凉得很快。你看，刚才我吃还烫嘴呢，现在都不烫嘴了。赶紧吃，一会儿凉了。这饺子凉得特别快，哇！再给虎子喂一点狗粮吧。刚才我们吃饭，它都站起来了，可能是没吃饱吧。